由于种种原因，很多人都会经历短期或长期职业倦怠的情况。这不仅有损于公司的利益，如果处理不得当，也有损于员工自身的心理健康。现在，挪威科技大学的科学家通过研究职业倦怠边缘的迹象，包括精神疲惫、工作无热情、不能集中精力工作、反应过度、无意义的摸鱼等，他们开发了一套工具，能够提前识别处于职业倦怠危险中的人。该工具简称 BUD， 目前已经在30多个国家进行了测试，保证了工具的可靠性、有效性和公正性。目前，任何有兴趣的人均可以在线利用该工具进行测试。测试链接 Cybernel APP。